由台湾聚乐方块研发的爪爪对决是一款风格可爱的塔防策略游戏，有着众多可爱的动物英雄。任务中，玩家只需要负责进攻，消耗点数可以呼唤英雄上场，目标是在有限的时间内击破对手的营地，只要有击破就可以再获得点数召唤更多的帮手哦。非任务时必须要拓展升级自己的营地，才会开放更多功能。除了主要任务七大学院的关卡可以玩之外，也可以抢夺其他玩家的营地来获得更多的宝物哦。